开放世界游戏的真实感，源于它遵循自洽的法则，具有完整的生态闭环，形成一个自运转的小世界，而你则是恰巧造访这个世界的旅行者。生态打造的成功与否，或许不是玩家进入游戏马上就能感受得到的，但是一定能影响他们长期体验的东西。因此，在《原神》的场景创作过程当中， 我们依据完整的法则，制定了每个地区对应的气候、植被、生物，乃至受此影响的人文与文明形态，使它自成一体，有完整的脉络可循。在素材收集阶段呢，黄龙呃景色就给我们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，然后标志性的该画的瀑布啊，就成了璃月的绿化池的一个原型。 这种梦幻的气质为整个区域的话风貌增添不少的色彩。然后我们发现呢，黄龙由于就是海拔跨度大，然后生态多样性，也为我们的整个游戏的生态提供了非常好的参考。我之所以非常了解黄龙，就是因为我在这之前几乎每年都要去那边开展呃。 野外工作虽然黄龙地处高海拔地区，但是它的呃生物多样性保护都做得比较好。那边有生长的一些珍稀的保护植物，比如说兰花，还有一些莲香树、雪莲都有分布，还有一些珍稀的动物，比如说大熊猫、雪豹都在那边，在高海拔地区都可以看见。黄龙自然保护区可以说是珍贵的野生植物的种植资源库、保存库。 我们将黄龙作为蓝本之一，对璃月进行全面的生态规划。璃月气候特征与我国西南地区相似，春暖秋凉，四季分明。璃月设定上受岩属性的影响，场景以暖色调为主，植被也选取了胡杨作为参考。高海拔地区有槐松，平原及河滩生长着竹、梅、银杏类植物。 野外生物则有惯常在岩壁间来去的鹤、蜥，以及河滩上的各式鱼蟹。这些基于现实设计的物种与幻想程度更高的动植物一起，构成了璃月独有的生态。我个人最喜欢的一个小小的瞬间，是在瀑布边席地而坐，落日下天空与红叶一色。 耳畔流水与鸟雀争鸣，令人暂时忘却了远方，而沉醉于此时此地。整个创作团队从前期的白盒规划，到原画设计，再到资源制作及 LA 的地图编辑，还有后期的整体的环境氛围营造，我们一共花了一年的时间。从最终完成的效果上看，基本上达到了我们当时的预期，但是还有很多做得不到位的地方。 整个团队经过礼乐和蒙德的历练和磨合积累，相信未来会有更亮眼的东西呈现给大家。黄龙的彩池呢，有三千多个错落有致的镶嵌在雪山冰峰之间。这次我们和原神合作呢，向我们所有的原神全球玩家传达我们保护的理念，展示我们保护的成果。 在实地考察了这么多现实美景之后，我们还有一点愿望，就是希望元神富有生命力的生态环境，在提升玩家开放世界体验的同时，也能够激发大家亲自去感受自然、保护自然的心情。